娱乐圈好多夫妻是因为演员合作而在一起的，歌手合作在一起的少，可是傅笛生和任静绝对是歌坛的神雕侠侣。傅笛生和任静的婚姻已经走过了20多年，依然如新婚夫妇般恩爱甜蜜，堪称娱乐圈明星夫妻的榜样。傅笛生和任静两人相识在1988年的一场朋友聚会，两人可谓是一见钟情。1989年两人修成正果，两人合体后更是合作了《知心爱人》和创作了《你是幸福的我是快乐的》，两人的感情也受到了很多人的祝福和羡慕。据悉，二人的红娘是曾经红极一时的一位歌坛明星田震，他们的儿子如今已经是一位大帅哥了，而且遗传了二人的好基因。成名之后，夫妻二人在北京买了一座四合院，据说价值过亿，投资眼光让他们收获颇丰。不仅如此，这对低调的夫妻早已搬于佛门，据说每年初一他们都要在凌晨排队去寺庙进香。早年任静和傅笛生通过微博宣告两人已经搬运佛门，但是并没有出家，是忠实的信徒。傅笛生和妻子任静近照曝光，任静这脸太吓人了，网友玻尿酸打多了吧，脸看上去像整容了一样，其实任静生病了，所以面容憔悴显老。网友调侃称，原来他每天面对的是这样的女人。